宣布，咱等下8点半要来挂炉子吼，所以咱现场的内底有影是，若要挂炉子的，咱先去做登记；若要挂炉子的，咱先去做登记。8点半吼，8点半咱来挂炉子吼，所以若要挂炉子的，咱的师兄师姐，咱的内底，咱会先去做登记。非常感恩，非常感谢。啊，拄则有讲吼，咱新安大要建庙吼，啊，讲拄若讲咱新安大要建庙，咱讲铺桥做路是咧做工程，啊，新年到起庙做工程做愈大吼，咱新安大三千户到起庙做工程做真大，不管你一包毛头、一包沙、一块砖仔、一块叶，100块、200块工程品、工程款，拢非常感恩你咯吼，非常感恩，非常感谢。咱每一组市场，每一组饼，拢有时间来带着师兄师姐来斗相共咯吼。所以呢，希望现场的师兄师姐，大家呢会当来新安大咱的三千户斗起庙，非常感恩，非常感谢。在此做一个报告，8点半要挂炉子，搁若要参加挂炉子的咱的在地师兄师姐，咱先去庙来做登记，非常感恩，非常感谢，感谢祈求咱新安大三千户。保庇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做一日红大大顶，事事顺心，大家平安顺利大赚钱，非常感恩，非常感谢，谢谢你。